哦，G G Bot，童话里做英雄。哦，G G Bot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，G G Bot，一切掌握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嘿嘿嘿，不要小看大肚腩，说到勇敢，说到机灵，他是一级棒。喂喂喂，别在他面前逞强，所有左耳分子一旦见到他闪一旁。而他很简单，他最爱吃冰激凌棒棒糖。朋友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有他助手下就不用烦。哦，举举棒，童话里做英雄。哦，举举棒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，举举棒，一切掌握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交友，班长的竞争，下。别臭美了，论人品和相貌，我都比你强。同学们一定会选我当班长的。可恶啊！啊，哎呀！梅大长，哎呀！打出小猫咪了，原来是只猫。陈强，你虐待小动物，你这种人根本不配当班长。哇，不准装死，快醒醒，醒醒！哎呀，超人强，你快把小猫咪放下吧，不然我给你拍照的哦，让全世界的人都知道你虐待小动物。我是喜欢小动物的，快给我拍一张宣传照啊！小黑猫，你没受伤吧？受伤的人是我。你的脸皮那么厚，根本挠不坏。嗯。喵。啊？你指什么？赶紧看看。哇，好多食物啊！呀，我看看，这上面有波比的味道，这一定是波比带的。哦，这上面有大泰的味道，一定是他带的。你们这两个臭小子，终于进到了黑暗积木镇里了，我这就把你们变成食物。好啊，你趁别人不在的时候偷吃别人东西，你根本就不配当班长。哼，你别冤枉好人，我只是想试试食物有没有毒。我现在就去外面守着，不要让人偷吃了大家的食物。哼，我也在外面守着，不让某人偷吃了大家的食物。哼，抓住这两个小子怎么这么难呢？喵喵喵喵喵！哼，玩不过去。喵喵喵喵！滚开！喵喵喵！我也不过去。哎，教导主任。哎，校长，这么巧啊，你也出来倒垃圾呀？趁学生们出去郊游，我想把卫生打扫一下。
是谁？是谁偷袭？这里有封信。你们的圈圈叉叉在我手上，想救他们就圈叉圈叉，不然就叉叉叉他们了。这个圈圈叉叉跟这个火堆究竟有什么关系啊？写这封信的人文学水平真是太差了，他应该到我们拼装学院识字班学习一下。他们真笨。阿托士校长，我们还是回去打扫卫生吧。好。写得那么明白，他们还无动于衷，看来还得回去拿些证据来给他们看看才行啊。哼。摩尼，你怎么还没把这两个学生变成食物啊？原来你是女巫摩尼，我还以为你被关进监狱里了呢，原来是伪装成了小猫咪躲在这里了。你说把我们变成食物是什么意思？摩尼通过我教他的黑暗极目阵，已经把你们的同学都变成了食物了。啊，难道这些食物就是我们的同学变的？没错，你们两个配合一点，乖乖的让摩尼把你们也变成食物。或许我得到了拼装学院的超级元件以后，会放了你们。可恶！好啊，原来你们是想威胁我们学院，我绝不会同意的。我超人强也绝对不会成为别人的食物的。超级拼装！滚！哈！哈！哈！三雷机甲，超级拼装！你终于站到我这边来了。错，我是为了能当上班长。哼，不自量力的小猫孩子。这难道就是传说中黑暗拼装师的恶龙？暗黑恶龙，给我上！上！救助侠，你要干嘛？有机会。不自量力的家伙。可恶，这龙怎么这么厉害？超人侠，你要是怕，你就先逃吧。好，那你给我断后。我只是说说而已，你还真的逃啊？现在只剩下你一个了，我跟你拼了！哇呀！毁灭风暴！你服不服气？
怎么样，猪猪侠，你服不服气啊？不服，爷爷说了，绝对不能向黑暗拼装师低头。我最恨的人就是你爷爷，你啊！踩死他！踩死他！虽然我不行了，但是还可以让同学们自由。什么？看我的焰龙翅！猪猪侠，你看我的！尼布老师曾经教过我破解黑暗积木阵的方法，那就是破坏发射元件。怎么回事啊？小猪猪，大坏蛋，快放了小猪猪！我们拼装学院可是很厉害的。哈哈哈哈！就凭你们几个？这下惨了，还是找机会开礼物吧。把你们的专属道具都亮出来吧，我让你们一起上。有我一个就够了。喂，先动伤人。是谁？圣者炎龙，上。不好，是圣者炎龙。不好！一一帮，不，你不是一一帮。我确实不是，不过这头巨龙你还认识吗？啊！好，我以后再找你算账。先动伤人，巨龙这么威风，借我用用吧。等你成为顶级拼装师的那天，我就把巨龙送给你。啊，那要等好久好久的。一点点成长吧，总会有实现愿望的一天。小猪猪一步步来嘛，虽然你不会一下子当上顶级拼装师，但是可以先当班长啊。在选班长的时候，我决定投你一票。真的吗？我也投你一票。我只会选我们老大超人强。我也选超人强。现在双方都有两票，不分胜负。月夜兔，你选谁呀？你可要考虑好啊。我选一直战斗到最后也没有放弃伙伴的人，猪猪侠。真的吗？如果我当选班长，我从今天起会放假一个星期。太好了！小猪猪，班长可没有让学生放假的权利呀。那连这点权利都没有啊？那当班长又干嘛呢？当了班长就要上学最早，放学最晚，学习要更用功，还要帮助别人打扫卫生。仙斗商人在危机关头召唤了圣者炎龙，把邪恶的黑色蒙脸怪盗给击退了。他到底是什么人呢？他为什么要出手救猪猪侠他们呢？辽阔的森林落下一片雨，传来的声音淅淅沥沥，是雨点在拥抱消息，思念的旋律不言不语。天上的浮云，晨风和星星，倾听小草慢慢钻出大地，绿色的旋律，我的声音。